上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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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线。到底了吗？然后先收纸，先收到纸，然后轻轻晃一下，我要一个宝。哦，有了，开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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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拉起来。我觉得好像蛮大条，都没中啊。哦，白中，白中，白中！哇，第一条！开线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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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天哪，这也太扯了吧！太扯了，你要不要中白带来？双对，你不要，你双软刷，收，好，然后这个拍照好了。哇！别跑哦！等下白带吃卵虫哦。白带什么都吃啊。傻眼。有啊有。等下我怎么不是很确定刚刚那是狗？如果有时候你开枪，先开枪以后，然后你先等一下，如果有中，它就会继续走；它如果没中，它就不会走了。走，用一台，用一台。对，先去了，先去了。有了。宝贝，我又中了，应该是白带哦。是吧？怎么可能？你都中白带？白带！真假啦？太好扯了！为什么你都可以中白带？哇，这一样掉组哎，这个超扯！哇，很厉害耶！真的很厉害的。怎么能够？我们研究，而且我刚刚才抛3而已。哎呀！是有一点恐高。但是不确定是什么。白带。假靠！你怎么都可以用那个中白带？超扯！拉跑，跑到旁边，跑到旁边。放生吗？嘿嘿。好强哦！我都是那个方法中白带，真的超强哎！对啊，你看它的嘴巴就在那个地方，所以很容易就直接咬掉线了呀。就是把它剪掉哦。用那个东西把它剪开。
对对对。有嘞。我去做一盘酥酱大肠啊！大桃啊，GoPro。啊？哎呀！会被我挖出来。哦。看你的方法真的是小白在用的。对啊，我好像要中嘞。真假？真假啦？不知道。重吗？很重啊。不是吧？有那么陡的事？对啊。真的哎，都没想到哎，这真的很扯哎。拿到你入水，给看一下。拜拜哟！拿进去，真的很扯哎。哦，这一只，我觉得好吃。怎么了？这个时间点能吃什么？你也真是为难我。没有中过怕糖啊，对不？那一次吧。中了，中了。没有，刚刚那个感觉，还有，真的中了就能走了，好吧？中了。哦，真的哎，傻眼，没有，没走了，干嘛要丢地上走？真的很可怜。
啊！哎，那个夹子的给我！啊，快点！早上你动了就得下课，这种事就动。对啊，我动了。哦，这么想下课。对啊。Hello， 今天的北极酱油就到这边结束了。人还是超多的。那今天钓的不错，今天我一个人钓了，看一下，这边有几只，大约是这样子的量。哇，好活跳跳啊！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拜拜。